东天柱，东南青藏山，南有真水出东北游山，南进江田镇与昌水河，西南流左和平田水、芙蓉水、右河，东西水至长浦桥，北坑水和衡水南流入烟，水出梅岭，右卫之大禹河水也。右西河长潭水过周至南楼船水自西北来注之，西南与修人水河，右北那半径水入始兴，右西北分水二，石峡水出为康熙水入人化，有平田红梅百顺三旬司，有宝昌邑旧临江邑北始兴冲凡北丹凤山，南鸡山北真水自周入，西南至元岭铺越溪水北流河烟，右南墨江出西南沙子岭，以东为清化水，区西北为凉散水，右河响水为始兴水及古斜街水也。右西北过县至南与关石水河，右西北河三真水入曲江，有清化进寻思在成邑，连州直隶州冲南隶南韶连道出延明至隶广州府，雍正五年升为直隶州祁阳山连山割隶，嘉庆中连山直隶东南距省至760里，广80里，茂168里，北极高24度48分，京师偏西4度17分，领县一南人家一名真女山，西南昆湖，西北贵阳，黄水在西一明匡水，汉至以为汇水，上源为泸溪，出西北黄叶岭，又曰聂水，南以东过归峰山，